诗篇33篇第一个诗交予圣乐长。义人啊，着因为上主来欢喜；正直的人应该着称赞伊。恁着弹琴感谢上主，用10条弦的楔琴称赞伊，弹甲真水。着对伊唱新的歌，大声欢呼，因为上主的话正确，伊的作为拢可靠。上主伊爱公平正直。伊的慈爱普及全地，穹苍对上主的话创造，日月星辰对伊的喙脣会开造成。伊甲海水集做堆，甲深渊收伫仓库。全地着敬畏上主，世间人拢着敬畏伊。伊一个讲，宇宙就出现；伊一个命令，万有就形成。上主互列邦的计谋落空，互万民的计谋失效。上主的计划永远袂变，伊的心意煞到万世代。认上主做上帝，迄个国真有福气；受拣选做伊产业，迄个子民真有福气。上主对天顶伫看，看见拢总的世间人，伊对伊的宝座看落去，看地上所有的子民。伊造正人的心，了解因一切的作为。君王袂因为兵多就胜利。勇士袂因为气力大就会赢，靠马无一定会刣赢，靠大气力无一定会救人。上主的目睭看顾敬畏伊的人，眷顾仰望伊慈爱的人，伊会救因的性命脱离死亡，保存因度过饥荒。阮的心神听候上主，伊是阮的帮赞，阮的盾牌。阮的心要因为伊来欢喜，因为阮倚靠伊的性命。上主啊，愿你的慈爱施乐予阮，因为阮仰望你。